欢迎两位哈，着急结婚是吧？对，特别着急哈。是，小片里面听到的大概就认识了半年是吧？对，时间不是很长。太着急了吧也？因为我跟他之间就有过一段失败的婚姻，所以呢，我觉得当我遇到他之后，我发现我跟他的思想啊，然后，包括一些默契。都非常的合适、我就觉得既然这么合适，我们又有过以前有过失败的婚姻，我觉得我自己能够把控了，所以我就想跟他说，那我们就在一起结婚吧。可是他呢，他就觉得会不会太快了？你觉得急是吧？对，我觉得太快了。双方父母知道你们的节奏吗？说我马上要结婚什么的。在一起不久，我带他见了我的父母，我父母也不是挺赞成现在这个时候就结婚的。那当然嘛，太快了对吧，希望稳一稳。对，带他见父母，你父母对他什么印象啊？我父母就觉得他现在经济能力不行吧，收入不稳定，就不能给我幸福感。我妈妈的意思是这个。我觉得什么叫收入不稳定，不能够给你幸福感？你看我跟他在一起嘛，然后我觉得他工作挺辛苦的，所以呢，我就特意租了个房子住在他家附近，就是为了照顾他。他是开了一家饭店，他又喜欢睡懒觉，然后中午呢，他们要吃员工餐，基本上是2点钟了，所以我基本上都是每天去买好早餐送到他那里，然后他吃完早餐之后，然后才回。又继续睡，然后我呢，我就去店里帮他打理一些事情。谁的店？他的店。你没工作吗？是这样子的，我是做价买鸭的，现在生意不是特别好，基本上维持一下自己的生活。我希望我跟他在一起的话，能够很好的把这份事业经营好。你谈恋爱归谈恋爱，发展事业归发展事业，咱不能把两件事合在一起啊。你父母对他现在这么早开始管理你的饭店是不是有意见？他本来见我父母之前，我就为了照顾他的面子，也为了帮他隐瞒嘛，然后我就跟我父母说，他现在自己的事业做得好的话，可以赚个7-8千一个月，就算是生意不是特别好，也能赚个4-5千什么的。后来带他去跟我妈妈一起吃宵夜的时候，他自己给说漏嘴了，就跟我妈说了他没车没房，然后收入不是很稳定。我妈妈当时就给急了，就说那你还跟他在一起干嘛？因为他觉得我上一段婚姻就是因为找了个什么都没有的，然后对方也没有责任感，所以才导致离的婚。你现在又找一个情况一样的，那你不是重蹈覆辙吗？他妈妈觉得我是图他家的钱，我都不知道我图他家什么。你看我花大几千块钱就租在他家附近，其实就是为了每天可以见到他，然后更好的照顾他。然后像他家什么洗衣机坏了，马桶坏了，电视机坏了，全都是我花钱换一套新的，甚至是比之前的更加好。但是他家还是不认可，还是说我是图他家钱。你包括我跟他在一起逛街吃饭看电影之类的这些事情，所有开销都是我在付出，怎么就花你家钱了？我妈的意思就是说，她现在没有跟你结婚嘛，放长线钓大鱼，一直这么说。而且她有时候特好，好到什么呢？她自己跟前妻有一个女儿，然后我有一个女儿，她就是好到对自己的女儿都没有对我的女儿好。有一次我父母去旅游，班机晚点了，我去接机，家里的保姆下班了嘛，然后我就给她打电话，我说你帮我去看一下孩子。他帮我看了孩子，看到很晚，隔几天才知道他当天是约好了去见他自己孩子的，因为他跟前妻协议是一个月见一次孩子，等于是他没有见自己的孩子，帮我再看我的孩子。当时我就犯嘀咕，我说好到你自己的孩子都不见，你都帮我看着我的孩子，你是不是故意在没有跟我在一起的时候，没有跟我还没有结婚的时候就特别故意对我好呢？一个小孩你把他扔在家里面没人照看，1岁半，我是担心这个小孩的安全，你知道吗？多大了你那孩子？7岁了。对于他来说，我晚一天去或者是晚一个星期去，再不好下个月再见。但是他小孩不一样啊，没人照看啊，
而且你要知道，你是第一时间打电话给我的人，我觉得我也有义务把这件事情做好，因为关系到安全问题，我就是这样想的。好吧，这件事情就当你是为我着想。就像主持人刚刚提到的关于饭店的问题，因为我一个女的开了一个饭店嘛，确实有些事情不是很方便。就有一次有个客户就喝醉了，就不肯买单，当时吵吵得很厉害，然后我当时打电话给他了，让他来帮忙，然后他确实后来把那件事情也处理得很好。以后慢慢的我就有依赖的感觉，隔三差五他就老往饭店跑，帮我的忙我就慢慢的让他管了，我就只管财务跟进货。后来我妈妈知道这件事以后，她就大发雷霆，意思就是说她本来就是看了你店来的，你还拱手饭店给她管了，你不是中她套吗？你不是往坑里跳吗？然后当时就很大的火，然后我就跟他聊了这个问题，我就说你是怎么想的，我说我妈妈这么说的话我也害怕。然后他就说确实现在他的生意也不是特别好，经济收入不是特别稳定，他就想跟我一起经营我的事业。然后后来我心里就犯嘀咕，我想我妈说的会不会是真的呢，我自己也担心，对吧。哎，你现在帮他管饭店有管理费吗？发个3-4千给我。但是你要知道我真的不是图他的钱，一开始我就跟他说了，饭店我们一起来打理好，钱我也不要你的。但是他说不，我要给你钱，我就觉得他是想跟我划清界限。然后你看我每次做的事情，厨房我要跟着配菜，跑堂的要送菜，然后收碗筷，包括连洗碗我也给做了，扫地啊，什么东西杂七杂八大大小小的事情我都干了。你说他如果找一个外人来说，3-4千块钱人家会干这些事情吗？不会啊，也不会这么尽心尽力的去做，对不对？但是我一收了钱，他妈就说你看他要你钱了吧。你说我所有的东西全部都管了，就是不管账，你说我真的是图他家钱吗？那咱就是感情好，对不对？感情先别急着结婚嘛，再看一看吧。因为我跟他在一起的话，我是真的觉得非常的合适。你觉得合适吗？我觉得合适，但是问题是时间太快了，半年时间，而且确实他是收入不稳定，然后就算我们现在仓促的在一起了，他自尊心上慢慢的也会受不了呀。我这么问您吧，刚才您说您第一段婚姻是因为对方没钱，也不是主要原因，他也不是没钱，只是没有我收入高啊，然后他就自尊心受损，所以我不想再走一次同样的路。方便说一下您是因为什么原因离的婚吗？就是性格不是很合。性格不合？对，这个是性格合适了，非常合适。哎，他那么介意你管他的饭店，你干嘛要管他的饭店？你没管之前人家饭店不也正常的运转吗？是这样子的，因为我觉得他那个饭店，他一个小女孩有人闹事，之前都是我去帮他处理好的。那在此之前你那个饭店是谁帮你管呢？我自己管。对呀，不也开得挺好吗？但他发现问题了不还是叫的我吗？但是从另外一个角度来说，如果不叫你，这个饭店依然能够很好的运营，你干嘛非要管人家饭店呢？你现在是为了结婚还是为了跟他管饭店？我是为了结婚。那就饭店的事儿这么说吧，从现在开始饭店的事儿你一概不要管了，可不可以做到？可以。那先把这个事儿做了再说嘛。所以你父母现在特别特别担心。对，有一次我说试探他一下吧，然后我就在家里装了一个摄像头啊，然后我就喊他到家里吃饭，我就跟他讲下楼买个酱油，然后我下楼买酱油的时候，我女儿就在那里玩存折，他就拿过来顺便看了一下，我也会担心嘛。但是我后来坦白了，我确实是装了摄像头试探你，那确实你也翻看了我的存折，是不是你也好奇我到底有多少钱呢？所以我就觉得你们俩还真的就没像你说的那么合呀。你要像你说的那么合，他怎么会装摄像头呢？这是基本的信任都没有啊。那恰恰证明了不能太快呀，兄弟。我就觉得是他的爸妈一开始就定义了，包括他的朋友有可能也这样说，但是我真的不知道要如何去表达这个感情。那咱为什么那么着急嘛？咱能不能缓一缓？你是怕什么呢？
我都34了，我觉得应该要结婚吧。他想快点结婚，因为他还想要一个孩子。那您还想要孩子吗？我不想。你不想要孩子？对，因为我也34岁了，然后我自己要打理一个饭店，如果我还要一个孩子的话，我等于是浪费至少1年半的时间来管那个孩子，而且我前面是个女儿，说白了，如果万一他第二个是个男孩子呢，对我的女儿他会造成影响的，因为他第一个也是个女儿，不管是他还是他父母肯定是希望要个男孩的，而且我自己就算不故意轻视他也会影响到他的。所以我就很好奇啊，你说你们什么都合，你看啊，经济上没有信任关系，要不要孩子，这完全是背道而驰的一种关系，还有啥合呢？你着什么急，慢慢磨合磨合嘛。我就是觉得合适，因为他现在说了他不给你生孩子，你还结不结婚？那先缓缓。那就看来就问题就已经明摆着了嘛。那咱们一起进入丘比特问卷。怀疑这件事情啊，不是因为对方心里面有鬼，怀疑是因为自己心里面有鬼。为什么呢？因为我觉得，哎，我条件比你好那么多，万一你是来贪图我财产怎么办呢？这是你和你妈心里面的鬼，对吗？正因为你们心里面有这样的鬼，所以你才怀疑他心里面有鬼。你的不安全感不是来自于他，你还在痛，所以你才怀疑他。其实你对他已经很满意了，只不过是你以前受的那个伤没有被完全的愈合而已。那以前受过伤的人往往会犯一个很大的错误，什么？就是我们失去了接受美好事物的能力和勇气。就是当一件美好的事情发生的时候，我们会怀疑它，凭什么这个美好的事情会发生在我身上？这是错的，因为我们时刻要相信美好的事情总会发生，因为我们要相信我们身处在这样一个世界上面，总有一天我们是可以遇见自己的美好的。所以我要劝你一句话，就是要有接受美好的勇气，也要有保护美好的能力。你们聊了半天，我没有听到一个字和婚前协议有关。一份婚前协议不就解决你们的存折啊、饭店啊所有的问题了吗？婚前协定，你以前的钱是你的，以后我们一起创造钱才是我们的，解决了。对于你来说，你看着他的眼神，你就告诉他，好 ，OK， 不管以前我受过多少伤，今天你能够来愈合我的伤口，我愿意相信你，并且愿意和你一起走下去，这就是美好。谢谢大家。好，谢谢，谢谢陆琪老师，山大老师。再婚的确会遇到很多很多的问题，但我觉得你们这一条通往再婚的这个路，不是说去寻找爱情，或者说寻找后半生的依靠，而是一个论证的过程。女方始终带着一个结论，这个人他一定是图我钱的，所以在通往再婚的这条路上，我就开始找论点，找论据。你做一件事儿，我就觉得哎，好像是一个论据，你再做一件事，我觉得哎呀，又多了一个证据。最后你为了证明什么呢？你为了证明全天下准备跟你在一起的男人都是图你的钱吗？所以何苦呢？我们再说回来，说得白一点，任何一对爱人情侣在一起不都是图对方点什么吗？我跟你在一起图你漂亮，我跟你在一起图你年轻，我跟你在一起图你善解人意，图你性格好。可是重点是什么？重点是在图你什么的背后，你为了我做了什么？如果我真的就是图你钱，我什么都不做，那是真的就贪恋你那点财。但我图你这点钱背后，我为你付出了很多，我照顾你，关心你，爱护你，把你的女儿当成自己的女儿去疼爱。你觉得他再去图你这点钱，你会亏得了吗？你用你后半辈子的幸福换他图你这点钱，你觉得这个公式相等吗？所以千万不要带着怀疑的眼光去试探任何一个准备给你爱的人，因为
感情当中最大的敌人就是试探。你如果试探的话，不仅伤人伤自尊，更伤他对你的那份心。所以你对待任何一个人的时候，先要把你心里所有的那些包袱和负担全甩掉，看真真实实这个人到底是对你好还是怎么样，衡量清楚这些之后，才能再去谈你们俩接下来的路。接下来说男方，如果你用力过猛，如果你做一些大家觉得不合乎常理的事儿，就会觉得你是非常带有目的性的，你为了什么而去做这件事情。所以如果你真的像你所说的不贪财不贪任何的东西，我只是觉得我们在一起很合适，希望我们能够生活越过越好的话，那你就不用急功近利的去对他，也不用急功近利的让你们关系能够促成到哪一步，继续你对他的好，我相信时间可以证明一切。祝你们幸福，谢谢。谢谢。好，谢谢张大老师。来，涂老师，在婚姻的过程当中，有谁不在婚姻当中考虑对方的经济状况？谁都会考虑。所以你想要一个女人给自己生孩子，想要找一个经济条件相对于好的女人，这是人之常情，你不用那么避讳，好像要把自己宅得多干净，你图这个太正常。但只有一点前提，就是你图他的钱和图他为你生儿子的基础，是你首先要图这个人才是。如果没有这个人，他不对我好，我图这些东西也没意思。对。而对于女方来说，因为经历过一段失败的感情，在金钱上加以防范，这也太正常了，具有一定的不安全感，更何况曾经有过一段婚姻。但是你口口声声说他图你的钱，但我所看到的是你们俩当中你更在乎钱。你说他对我怎么这么好，他是不是图我的钱？如果你是把感情看得比钱还重要，你这句话应该这样说：哎呀，他怎么对我这么好，他不会玩弄我的感情吧，而不是他是不是图我的钱。所以在你这儿，你其实把钱看得比感情要重要。在我看来，你们俩之间最大的问题还在于我看不到很多真实的情感，还是缓一缓吧。好吧，就这个。我是最后心凉的，就是那句话特别心凉，他说我不生了，我说那你还急不急着结？他说缓一缓，要不要孩子这是你的核心利益吧，我看在你的婚姻里这是核心利益冲突的，对吧？未来这个所谓夫妻之间共同的生活规划，要不要一起开饭店，怎么个开法，这是冲突的。关于家庭关系的问题也发生了冲突，所以这么多不合适，为啥不再磨一磨呢？也许再相处一段你发现真的不合适啊，女生也许再相处一段说发现这男人还真不是图你的钱，时间太短还需磨磨。来，一起进入真情六十秒。我觉得请关门。一对曾经有过婚史的男女相恋半年，男方急于这个结婚，女方却疑心重重，大家开的药方都差不多，要磨要等。在生活里这个磨和等其实是一种更高级的智慧。比如说在我们这个现场里面，有些人当时还合在一起了，但是你过了一两年两三年之后发现分得彻彻底底的，有些人在这个现场就分手了，可是峰回路转，人家又在了一起了。我给大家看一个片段，你们看一看。在他心里我根本就不重要，我就是一个可有可无的人，只要是他觉得他重要。那只是你单方面认为，我觉得你在我心里位置挺重要的。我在你心里重要的话，你能什么事都不跟我说吗？他平时我给他发微信发信息什么的，他看着从来都不回我啊。我上班的时候我
我没有时间跟你回微信。那你一天上班，你中午没有个午休的时间呀？你不知道我一天找不着你，让我着急啊！你说打个电话就一两分钟的时间，你就不能给我打个电话吗？我也不能跟别人跑了，我就在公司，我能有什么担心的？我有一次过生日，我就挺希望他能把我的事放在心上的。他不给我订蛋糕，我自己去订。然后我就想着让他中午去帮我拿一下蛋糕嘛。晚上他两手空空的回来了，我说我蛋糕呢？他说他送给他们公司的一个女同事了。他把我的蛋糕送给人家女同事了，你知道我心里怎么想的吗？平时我就想让他陪我吃顿饭。他连陪我吃饭的时间都没有。那时候我一个好朋友给我推荐了一家日本料理，特别好吃。我就想跟他一起分享嘛，我就给他打电话，他那时候说他在睡觉。过了中午饭点的时候，我想着这回你应该起来了吧，我再给他打电话的时候，他陪他同事去跳家具去了。他同事出差的时候他车接车送的，我出差的时候他不闻不问的，连我去哪儿他都不问我一下。然后我们去玩那个激流勇进，我俩就带了两套雨衣。完了之后他哥们就可能也是出门着急就没带，他就把这两套雨衣给他哥们了。他哥们就说两个女孩身子骨弱，就是给我俩。我刚要接过来他又说什么，他说我不怕脚，身子板硬。你怎么知道我不怕脚呢？我就是想着咱俩大气点，就把东西就给他们用呗。再说你这身子板淋点水也没啥事儿。来，接下来我们来看看他们自己的选择，请开门。有请这一对，掌声有请。新年好，兄弟。好。老师新年好，老师新年好。老师新年好。来，站这儿吧。对对。结婚证。结婚。哎，我节目里是分了吧？对，你是走了吧？对。后来怎么又？当时在节目上是分开了，但是后来我回学校了之后，我俩都冷静了一段时间，然后他就过来找我了。找我了之后，他把家里那边工作都辞了，一直陪我上学，陪到我毕业。然后这段时间我俩一直在磨合，然后听了老师的那些话，我俩感触也挺深的。然后也明白自己身上有哪些不足去改。然后后来回到家之后觉得还是放不下，然后你放不下他，我也放不下他，还把蛋糕送给女同事。不送了。还下雨的时候给别人拿。不了哈。这个结婚了啊，结婚，恭喜。打算什么时候要孩子呀？有了。生完了。生完了，两个月了。比较快。男孩女孩？女孩。今儿你们来录节目，孩子呢？孩子在家，我婆婆带着呢。婆婆带着呢。因为太小了。太小了就没带来哈。那这个，你怀孕期间她对你好吗？我觉得参加节目之后她真的变了很多。可能真的各位老师的话对她感触真的挺大的。我觉得就是上次节目上完之后对我感触特别大。就是记得当时各位老师对我说的那番话，尤其是涂磊老师说的，就是爱全世界很容易，但是爱一个人很难。所以我回去想了想，既然要爱他的话，就把我的全世界都给他，都去爱他。后来我就决定回头找他，然后就敲定结婚的事了。就一心的就是对他好，把你的全都给他了。都给他。你们家谁管钱？他管。他会主动把工资交给我。对孩子好吗？现在你们自己带孩子吗？还是就交给婆婆了？我俩在家的时候也自己带。长进了是这意思是吧？嗯。今天来是怎么着？主要是来感谢节目组，好好对媳妇儿呗。那肯定，他现在说东那西边就不敢去了。是这样吗？差不多吧。我现在话语权特别有。特别大啊！对，记住啊。哪里有压迫哪里有反抗啊，你也别压得太狠，对不对？发自内心的愿意让他管啊。真的特别感谢节目组，如果说当时我俩没有来节目，可能分开了就分开了。继续呗。对啊，同志仍需努力啊。对，你能做好吗？能。这个恭喜你们啊。谢谢超哥。说两句祝福的话。八个字送给你们啊，天心月圆华枝春满。谢谢老师。来夏娜老师，谢谢你们让我们再一次相信爱情，但是婚姻的路更长，希望你们用这份坚守能够坚守你们的婚姻。好，谢谢夏娜老师。来，涂老师。一句话，听人劝吃饱饭，但是听话
也要自己择其善者而从之。我们说的话未必全对，但我至少敢保证，我所说的话全是我的真心话。祝你们幸福。好，谢谢啊，谢谢两位，赶紧回去吧，节日愉快，祝宝宝健康成长。谢谢谢谢谢谢，请回请回请回。得嘞，刚才这位到底是个怎么个结果？请开门。这环节没有小花童了，咱们这个环节由一贝师的代表来送，来来来来来，有请啊！你好啊，给大家做个自我介绍啊。全国的观众朋友们，大家好，我姓张，叫张璐，来自合肥反式堂商贸有限公司，今天我代表深圳市一贝师化妆品有限公司及合肥百事堂商贸有限公司对我们的嘉宾祝愿你们爱情美美满满，像我们的一贝师宝石霜一样永远水水嫩嫩。谢谢谢谢啊，谢谢啊，谢谢您。这个这玩意儿不得了，主持那活儿越来越不好干了，全人准备呛墙角的，我呀卖面膜去吧。来，我们来见证属于这对浪漫时刻，各位请见证。来来来，送给你们啊！谢谢，祝幸福吧！谢谢主持人，幸会，谢谢各位老师，谢谢在座的各位朋友。本期视频到此结束，喜欢的朋友记得点赞关注，后续有更多精彩内容等待着您。这里是爆笑综艺场，咱们下期再见。